间差不多到了。好了，时间到了，那么呢，我们第一个就是要看有什么问题要拿出来讨论，因为今天是第5课了，第5课，然后婚孤儿之心啊，看看有什么问题，就是希望意识表不要说话。为什么？因为他代表了说的人，其他的人不敢说的。这个一元堂了，他变了一元堂了，现在。好 ，OK，I mute myself。其他的人也应该提问题嘛，不是只是一个人在问问题。那伊莎贝尔是抛砖引玉，他不开口的话，其他人也不敢开口。他的砖泡的太多了，玉还没出现，就是要大家看看有什么问题可以问出来。请大家踊跃发言，不要让那个伊莎贝尔一个人专美全场哈。我有个问题，就是你是谁呀？你看，我是 Vicky， Vicky， 我是 Vicky， 就是我们现在开始到健身房去做一些那个练，不是还没有到练肌肉，就是说去做一些训练，就说这个是在做这些之前要先打这个藤条，就生物电吗？比比较好吗？就是去怕会伤到什么关节啊或者什么。第一个，我们呢是一个意念的问题。那么最大的问题在哪里呢？因为你有一个伤字，这个伤字呢就是很费解的了。因为你的脑海还有一个伤字，又说你的集体潜意识有一个伤字，怎么会伤害我们的这个潜意识啊？一个伤字呢，那是一个很大的问题的。然后你要想到是的好处，不是想到它会不会伤害到你。很多人啊来这里啊打小人也是一样啊，我打了你的小人会不会中邪？他的脑子里呢就是负面的东西，我们绝对不可以有一个负面的。好，你自己用生理学、解剖学、物理学，你打这个藤条会不会受伤的？所以呢，我们就不要想着那个伤字，这个正面的，很多人都有这样的，不是针对你的，很多人我会不会更加恶化？那个呢，我们脑海里呢就想到，比如癌症的病人，我的癌症会不会更加恶化？我就说，你那个化疗、放疗、手术你都不怕，你怎么会怕我这个小人的？所以呢，这个呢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的，一般不动他的。不是，他刚才自己跑走这个seed group。OK， Joy。这里是机械的故障问题。现在听得到吗？有听到。所以呢，这个呢，我们要这个童年疗法，第一个有正能量，想的都是会好的。因为根据物理学啊，量子物理学啊，你老是想见那些坏的，它就出现了。医生说你活不过3个月，那个很多人就活不过3个月了。为什么啊？因为医生已经将这个果在哪里定了一个果了，我会受伤。那么你跑步会不会受伤？会啊。跑步呢，第一个受伤的就是关节了，还有一个心脏也会受伤的。那么呢，我们想到他们呢才会受伤，我们呢打藤条怎么会受伤？就不会要想着这个伤字。所以认为我们将来做什么都好，要往正面的想，
不往那些负面的想，那么你就成功了。我解答你的问题吗？因为这个是一个很普遍的问题的啊。譬如有的人啊，碰一碰他的手啊，握手都不成啊。我这里就有一个这样的病例，人家拨一拨他的手，他就说啊，哎，你将这个邪气传给我了，还要我们要不能收他的钱的，他来这里扎针，扎了针，人家how are you碰一碰他，啊，那个呢，他呢就产生了这个负面的，然后呢，我说好，我不收你的钱，但是我叫你去学。第二次他又来了，他说我又中了你们的邪气，我说我这里太邪了，你不要再来了。然后他就道谢，他说啊没事的了那个，所以呢，这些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概念的问题。那么呢，我还有一个化疗你都不怕了，那些癌症病人，你还怕这个啤酒，怕这个糖，还有这个糖比你的化疗还严重吗？所以呢，是一个概念的问题。说这个概念呢，他们绝对相信西医啊。我还有一个病人，我上个星期也说了，他好了，他的医生增加他的化学药物，就死掉了。就是说他的概念相信西医，不会相信我们的。所以呢，这个第一个，我们的概念是非常重要的啊。好，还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来的？谢谢。那我们一开始呢，第一课呢就讨论这个自体免疫功能的。这个自体免疫功能现在呢是一个世界性的问题，中医弄不好，西医也弄不好，民间疗法和替代疗法也弄不好的。那么这个是问题太大了。那么为什么他们治不好？我们也说了，人体就是有两个功能的，一个功能有生化的功能，一个生物电的功能。那么呢，全世界的人啊，不论你得了什么病，第一个就是说我应该吃什么药啊？药就是代替了治疗的名词的了。不论你得了什么，我应该吃什么药，用什么药。那么呢，有没有人说我用什么能量，我的生物电怎么样了？没有的。我们上次又说到，你有生化，没有生物电，就不能解决这个问题的。那么又一个问题又来了。那么这个生物电是从哪里来的？你只是看了这个汽油物质线的，但是它需要一个电流来点燃这个汽油的，但是这个电流又是从哪里来的？这个火花塞的，它有电线，但是它电线接在哪里？它接在电池啊。这个电池或者发电机。发电机只是来充这个电池的，其实它是来制电池的。那么我们这个大问题又来了，那么人体的电池在哪里？全世界没有人去探讨这个的问题的了。那么呢，我10年前呢就写了这一部书，就是说人体的电池就是骨头，而且很多实验证实了这个生物电来自骨头的。那么骨头我们有没有处理呢？我们也没有什么处理这个骨头和生物电的关系的，没有。那么这个骨头充电是怎么充电？它这个充电呢，就是来自运动，来自压力，来自食物，来自这个生化的。所以呢，它这个两个不可以缺乏的。那么运动的人多了，一个是消耗他的体能，另外一个呢，他也可以补充他骨头的能量的。
所以呢，我们最近呢就是解决了这个电池的问题。这个电池呢，就是生物电跟这个骨头的关系，就是说骨头受到压力、受到敲打，它这个生物电就出现了。所以呢，很多人呢就是我们现在这里呢就是用这个铜条疗法，就是用锤子敲这个铜条的，然后这里呢，我们这里呢有很多奇迹出现了，就是说我们目前生化就是由医生或者营养专家或者生化的人士去解决就好了。我们不是专家，我们不懂这个生化的，而且也不是我们的所要做的问题。但是全世界生化的太多了，你不论碰到什么人都是生化的，生化的博士多到你不敢相信。还有20年前呢，生化的股票炒得很厉害，包括当时的高端也是做这个生化的啊。那么呢，生物电的研究呢，实用的生物电呢，基本没有的啊。你根本就从来没见过这个生物电博士，博士太多了啊！还有在研究我谈博士，我说应该我也是这个生物电的博士的了，但是这个生物电从哪里来？这个电从哪里来？我们的心脏为什么会跳动？西方呢，它没有否定这个生物电，因为它有一个心电图，它还有一个脑电图，心电图、脑电图。这个就是生物电了，不是生化的。那么他们有没有研究到底心电图的电从哪里来的？他们没有，只是看到你的心跳啊好不好的问题，不是生物电在哪里控制的。脑电图也是一样，看你的脑活动，但是这个电从哪里来？他们没有研讨这个问题的。那么呢，现在呢，我们生物电、电线、电池已经解决了，就是说我们解决了很多有关于生物电的问题的了，然后呢，我们呢，上次这4课呢都是以这个自体免疫功能为主的，或者叫免疫功能的。那么呢，还有一个我们呢要研讨的就是新陈代谢系统。那么这个新陈代谢系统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西方也没有解决这个问题。新陈代谢，什么叫新陈代谢？第一个，细胞的生长，旧的细胞死亡了，迁出体外，新的细胞生长了，这个是新陈代谢。还有一个能量的消耗和补充譬如这个日能 calorie 的燃烧和补充也是属于新陈代谢的。那么美国不是美国了，全世界现在肥胖的人越来越多了，为什么？就是这个新陈代谢的问题啊，他们没有办法解决。那么到底新陈代谢是怎么一回事？他就说，你运动嘛，就燃烧脂肪了。但是很多人没有运动啊，他燃烧的脂肪更多。不是运动的人就不长脂肪的。那么呢，不运动的人也瘦的也很多的。所以呢，他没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很多人说我每一天消耗多少日能，但是没效啊。那么就是说，人体储藏的日能在脂肪里，脂肪它是要溶解这个脂肪才产生这个日能的。那么我们有2个的，一个是极限需要的日能散发出去，一个呢就储藏起来的。那么我们吃的东西转化为日能，但是多余的就储藏起来，储藏起来需要24小时才可以将它分解出来。分解的时候呢，它需要一个叫 brown fat，brown fat 中文叫coffee
脂肪，那么呢，它也需要这个脂肪，但是这个脂肪呢，它在哪里呢？分布很广泛的，一般在腹部和胸部都分布很广泛，但是他们呢，就是我们用人工来制造这个脂肪，coffee brown fat coffee 脂肪可以吗？不可以。你买一瓶这个我们叫 lepton， 它的名字，那个就是 brown fat， 就是 coffee 脂肪，但是这个 brown fat 你没有这个生物电，它也不起作用的，就是说这个生物电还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呢，我们要知道这个新陈代谢因为它是细胞的生长的问题，那么细胞生长出了错误，那么呢，它就产生一个什么它就变了癌细胞了。其实以医学来说，癌细胞就是细胞的新陈代谢出了问题了。既然是新陈代谢出了问题，但是我们处理的时候没有改善这个新陈代谢的问题，我们呢反而呢，所有的中西医民间疗法，不论是运动疗法什么疗法，他们集中在这个免疫系统，那是一个大错特错的问题了。既然它的起因来自这个新陈代谢系统，为什么我们要用免疫系统去处理这个？那么呢，这个理论上是一个大错特错的问题了。但是那些专家还振振有词的，认为他们是对的，当然他们是绝对的错误的。你可以用这个免疫系统，但是不要忘记这个新陈代谢的系统。那么这个新陈代谢系统它又出现什么问题呢？他们的研究就是说，它这个基因出问题了。那么这个基因它跟这个生物电有没有关系？有关系的。因为第一个发现癌细胞的新陈代谢变了，肿瘤是缺氧，那是1931年拿到诺贝尔奖的 Otto Warburg 的理论了。这个理论现在还一路在沿用这个理论。那么呢，就有的医生说，有的治疗者说，我增强你的氧气，那么呢，你这个细胞呢就可以康复的了。所以呢，就是那个有了氧气疗法。氧气疗法有成功了吗？没有啊，他们也用了好几十年了，没有成功。因为他是做全身的氧气，他没有做局部的氧气。好，你用这个氧气，他们洗澡、喝水，什么都是用氧气。那么大肠癌，你这个氧气可以去了大肠嘛？你可以进了肺，可以进了血液，但是不一定进了大肠的。就是说，大肠的地区哪里有一个癌细胞，但是它是环境造成的。这个环境不单单是氧气的问题。然后呢，这个帝国大学他们又发现了这个1960年的事的了，发现了癌细胞，凡是细胞都是带有电荷的，就是带有电子的。那么癌细胞这个电子的电压太低了然后 Michael Levin 就还有一个表，每一种细胞癌细胞有不同的电压的电流的。那么最近呢，研究又发现了为什么这个细胞的基因改变了。那么西方很容易就是说，因为你的基因来自你的父母，是遗传的，那么又有一个遗传的理论出来了。但是他们没有看到这个光子，生物光子可以引起基因的细胞的改变的，他们不会去考虑这个光子的缺乏引起细胞的基因的改变。
所以呢，就是又一个新的理论，就是说，哎，因为你是遗传的，你生下来这个基因已经出问题了，带有癌的基因的了，他们不会去考虑生物光子引起这个基因的改变的。那么最后一个呢，我们的理论就是说，又一个实验，就是说将癌灶送到太空里去，这个癌灶呢，这个肿瘤呢，就由3维变了2维的了，就是说引力也可以引起这个癌细胞的生长的。所以呢，这4个原则性的东西，目前还没有人去研究的。第一个，我们呢就说氧气；第二个就是生物电；第3个生物光子；第4个就是这个引力。所以呢，这4个要素是我们治理癌症最基本的理论。所以呢，我们的理论是科学性的，是可以真的去考验的。到了目前100年了、200年了，研究癌症的这么多了，他们真的有人将这4个综合起来吗？没有啊，而且很多人呢，莫名其妙怎么会有生物电？生物电很多医疗者都不知道是怎么一回事的，教科书没有，就是人那个万维网以前都不准登的。但是我们突破了他们，我们不理会这一些，所以呢，我们的发展方向就是说，解决这4样的问题，很多癌症就可以解决的了。而且目前呢，我们这个癌症班1个星期呢超过200人次的，星期6有超过100人，星期3我们超过70人。还有平常的加进来的，我们的班已经超过200人次，而且呢，在我们上课的时候呢，基本上90%以上的癌症病人都有好的报告，正面的报告，负面的报告基本很困难见到一个，就是说我们成功了，但是你的成功要向全世界推广。那么呢，我们目前呢，就是说，理论上我们已经相当完整了、完善的了。那么技术上，因为每一个人的背景不一样，所以技术上我们以后再讨论这个技术性的问题。就是说，我们每一个人都是治疗师，但是每一个人有他的背景，那么呢，就看你怎么做的了，自己的背景是什么的了，好，我也说了20分钟了，有什么问题的提出来，不明白的说一说，不准一直表说你要我让其他的人说的了，要训练他们要提出问题的，老是你一个出来做什么这个真的有问题耶。好，你说那个刚刚我不晓得我是不是没有听到还是怎么样？生物光子，所谓的生物光子是不是指细胞的那一些原子和它们在运动的时候所产生的光子吗？也是可以从外来的光子。OK， 所以是它有 both internal 跟 external 都有的意思。它本身呢，那么呢，我们呢也有一个的这样的仪器的这个呢也是我们产生的生物光子，这个光子进了人体，通过你的意念也可以产生一个叫生物光子的。好，了解，谢谢老师。好，我们也开着这个生物光子。种子组的，请你们多发问，因为种子组的是我们的重心啊。老师，请问一下，那个是不是我们用骨传法，只要是去敲打我们的骨头，就会产生生物电？产生一个不是生物电，
它产生了叫压电电流。这个压电电流呢，凡是一个绝缘体，这个绝缘体呢，你一撬它的时候呢，比如我们这个那讲是一个铜条，铜条你撬它的时候呢，就有一个电磁场会出现的。OK。那么这个电磁场呢，我们不可以叫生物电，我们只能叫压电电流。但是这个压电电流进了细胞之后，就叫生物电了。它没进细胞之前只是一个压电电流，但压电电流补充进去，这个电子补充进去，就成了一个电流。那么呢，我们的癌症班呢还有一个叫自由基，我们也听过自由基。自由基呢，其实是细胞少了一个负的电离子，这个叫自由基。所以呢，我们又有负离子产生了。那么负离子10几年前呢就很流行的。当时我一看就是说又在骗人。现在你再看不到那些负离子，你穿的衣服连这个耐负耐衣全都是叫负离子的。我说负离子怎么在衣服里就可以有呢？负离子有的时候也电子最高电压的就是渐电，渐电你一碰它就没的了。还有负离子机，现在在台湾的负离子机卖多少钱呢？680块呢，一个小的负离子机，但是还有人在买。在美国呢就890块那个负离子机，我们上网看过的。那么呢，这个负离子就是带电的负的电子。那么癌细胞就是跑掉了哪一个负离子，就变了癌细胞了。那么我们怎么补充进去？他们呢一般呢就是靠呼吸，靠这个机器，或者他们呢穿他的衣服，这个负离子就补充了。还有你可以去早上去那个海边那个山林里都有大量的负离子。但是我们的负离子，我们产生的电子也是这个可以说有正有负的，但是怎么可以进到人体里面去呢？我们呢就用这个量子物理学的关节解效应，那么呢它就跑进去，就补充了这个能量的了。所以这个敲打的出来的这个电，这个压流电是算是直流电的一种。因为所有的电呢都是直流电的，没有交流电的。交流电呢就是那个 Tesla 将它改变产生了那个交流发电机才有交流电的。那么呢，你压进去骨头受了碰击，它就产生这个压电电流的。OK。好，谢谢老师。所以呢，这个骨传导法就是我们一个最大的改革，因为我们解决了这个生物电这个电池的问题。那么呢，另外一个生物电的疗法是什么就是 pH 酸碱平衡。酸碱平衡也4年了，是那个 Robert O. Young 在 California 也是在 California 的，4年前的11月份，他在 San Diego 进了最高法庭判他的刑的了，他是哪个发明人的。那么这个 pH 也是讲这个电子的那么它这个酸碱平衡，酸碱平衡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当你的水是7.3的这个 pH， 当它增加了一个电子的时候呢，它就是碱性的，它消失了一个电子就是酸性的了。那么这个电子可以你扎进去的，但是这个生物电去了你身体，你喝了这个水，第一个就进了这个胃了，
你胃最大的东西是什么？胃酸嘛。你吃的东西，你吃什么都好，你进了胃，这个第一个消化系统就是这个胃酸将你全都酸掉了，还要吃什么？但是你减身的东西太多，你需要的酸性东西更多的了，那么呢，就引起你身体更加不平衡的了，有道理吗？那么呢，他们又说蔬菜的东西是属于碱性的，吃这个 red meat 是酸性的。酸性。那么呢，你吃这个酸性的东西，你这个消化系统节省了很多能量的了，是吗？所以呢，酸碱平衡，我一开始的时候我很反对的。我反对的有好几个，一个是酸碱平衡，还有一个呢就是 John of God 那些所谓新人呢，我书上都有写的，就是说他们的酸碱平衡失败了，但是我们这个没有酸碱，我直接就给你的骨头充电，不是通过食物进了你的胃，进了你的消化系统才进去你的营养吸收的，没有这个。你越是碱性多的东西，你身体需要的酸性东西越需要多，然后才起这个平衡的。OK，这个有道理吗？还有一个所以说酸碱平衡靠吃的东西来平衡酸碱是功效不高的。基本上呢，我这一辈子所谓的那些食物疗法、酸碱平衡什么什么平衡用这个食物疗法的致癌有用吗？没用的，我见了太多了。有的人很多都是名人，我都不想说那些人的。好，我们还有一个提出问题的，我想请问一下，可以讲这个 magnetic healing 用磁石来治疗，如果把这个磁石摆在这个 hammer 上面，它打出来的时候，它会发出这比较大的这个 EMF 的 energy， 所以说有些人用 magnet 来治疗。我是第一个将 magnet 疗法带来美国的。我1982年已经41年了，已经用在磁疗的了，所以我最有资格讲这个磁疗的。那么这个磁疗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因为呢，当时呢，1982年的时候呢，这个大陆就研究这个磁疗法的了。磁疗法有一定的疗效，你不可以否认它。但是怎么用又是一个大问题了，当时我有一个学生，我大概1985年，我已经在美国在波士顿地区推广这个磁疗的了。那个时候呢，我讲座磁疗疗法讲座，大概有60多人来参加我的讲座，那时候还没有录像机，没有录下来。我用的磁疗比任何人多，有疗效，但是疗效还是不显示的但是我们这个锤子呢，也是有磁铁的，我们已经用上的了，我们不是没有用上它的它有产生这个电磁场，但是电磁场我们觉得磁场是一种疗法。但是后来呢，西方的磁场疗法呢又走火入魔了，他们呢就分南北极的。我用了以万做单位的，我的病人也用了很多，我的学生也用了很多，从来没有理会这个南北之分的。所以呢，西方学这个磁疗又走火入魔了，一定又分南北。你分了南北、南极 （North and South）， 它就显得它是更专业的了，我从来没考虑这个问题，而且做的并不比任何人差的这个磁疗疗法
有一定的疗效。但是它这个磁阳疗法，这几年呢，我就做了一个引力疗法、引力子疗法。到目前全世界还没有人做这个引力子疗法。引力子疗法呢，就是我们用的所谓的汤森，我们叫纽针，用钨合金，钨合金加上压电陶瓷，再加一片胶片，镜头，化解镜头，这个呢就是跟他们的有很大的分别的，就是说我们将这个磁疗也可以跟这个磁疗和这个引力，还有这个观察者效应都放在一起，所以呢，我们已经超越了这个磁疗的了，那个 England， 你有什么问题的？老师，我听过您讲说电疗法不等于生物电疗法，它主要的区别是因为细胞骨头它不能用吗？还有那个 Nikola Tesla， 他生前有发明一个那种电极棒，就是他那个棒子前面有插一个那个真空管的东西，然后发出电流。他那个是属于电疗法吗？它是电疗法，电疗法呢就是很广泛的应用的。第一个电疗法呢，我就是大概也是1980几年的时候了。当时呢，他们这个电疗法呢叫 TENS machine。TENS machine 我也不知道中文怎么讲的了，这个电疗机的了，可以说是电疗机的了。电疗机呢，当时呢，我们在德国也买了很多这机器，都是已经用电脑的了。80几年的时候，德国已经用了电脑那个指示灯，那个很了不起的。那个机器叫 Indomit 当时呢是6000块美金的。那个时候6000块美金差不多可以买一个 condominium 的了，我们舍得成本。就是说按一按这个开关，这样变治好了就发达了，但是后来买回来了，去德国买回来，亲自在德国受训练，回来呢一无用处。所以呢，这个呢，我一路研究很多机器的，我研究的机器，买的仪器，用的机器可以买一个房子的。但是我走到一个答案，他们呢，到了现在，那些机器越出越糊涂，每一个这个广告宣传的很厉害，最后呢，还是要关门的了。那么为什么呢？因为这个理论，他们的报告有很多呢，都是一看一笑就好了。最近我也看了一个台湾的。这个最新的机器用光子治疗帕金森，做了17个病人的了，这又什么教授的，我一看，那么这个它这个光子是不是真的可以穿透人体？它缺乏的是什么？那么缺乏观察者，就是这个量子物理学的矫成，你有没有办法矫成在哪个细胞？那么Tesla 的 coil、Tesla 的电疗，还有那个 TENS machine， 不论什么电疗，因为它产生一个正电和负电的，它只是穿过细胞，不是储藏在细胞里面的。所以呢，这个我们呢跟它有很大的分别，我们那个储藏在里面，不是通过它哪里的。譬如电池可以出电。电灯泡就不可以出电的了，电灯泡只是电流通过它，电池将这个电储藏起来，两个不同的。所以呢，他们呢只是用这个光子也好，电子也好，只是穿过那个细胞，并不是储藏在细胞里面。我们呢就是说，骨头就是一个绝缘体，
这是一个电容器，它可以储藏这个电子的，然后慢慢的发放出来的了，啊，还有细胞的 DNA 里面可以储藏这个光子的，不是穿过这个光子的，所以呢，我们的这个理论就结合了这个量子物理学的教程，所以呢，我们就走在他们的前头的了。我有没有解释这个问题，解答你这个问题？我很高兴你有解答我的问题，所以下次如果有我的朋友问说你的老师的发明的这个东西为什么比别人的好，就是因为像老师刚刚讲的说，因为这个压电陶瓷所产生的电可以储存在细胞跟骨头里，让人体可以充分利用，这样子回答对吗？所以呢，这个 TENS machine 它穿过这个细胞，共用于这个细胞，所以这个细胞就活跃起来，但是它没有储藏起来，所以这个肌肉就会跳动，肌肉一松一弛，也起了按摩的作用。但是我们储藏起来就一个电池，它这个电池呢就可以对细胞产生充电的，然后细胞的功能也活跃起来了，两个不一样。了解了，谢谢老师。所以一个呢就是经典物理学，一个呢就是这个量子物理学，这两个有很大的分别的。好，意思表你还在举手的，老师，我还是对不起，还是那个刚刚的那个生物光子的问题。所以生物光子它只是纯粹在细胞的基因上面工作吗？所以呢，你应该去查一查这个上网，Chris，你可以给那个网站，他去查一查那个关于生物光子和这个 DNA 的关系。OK，这个上网可以因为你们上网比我好，我上网就是很差的。谢谢老师。所以呢，我们也要做一点的功课。那么呢，这个生物光子怎么储藏在 DNA， 改变 DNA 的效能的？老师，问题，耳朵上面有几个穴位可以来 stimulate 这个the vagus nerves。他们有些人用这个电这个TENS machine，连在的耳朵下面。我也做过，但是做了1-2次头就头痛。所以说，你有冇试过用你的方法，就是用这个piezo ceramic 这个 material 也产生这个piezo electricity， 然后就气质在耳朵里面这个 vagus nerves， 因为他们说很有效果。这个呢 ，vagus nerve 到底在哪里呢？是一个很大的问题的。我们需要特别的来解决这个问题，因为现在中西医都很多人提出这个迷走神经。那么这个迷走神经到底在哪一个地区，他们还不知道因为这个迷走神经它是一个神经由第二颈椎走出来的，而且它第二颈椎它又是在前方的，那个更困难走到的了。我们关于这个迷走神经的有图片，我们也可以重新这样拿2个图片Chris， 你这样我拿一个病人的那个戴耳环的那个这个放在哪里？还有一个图片的关于这个迷走神经的，我们有这个图片，但是他们糊里糊涂的在耳后哪里放，哪里不是迷走神经了。所以呢，生理解剖上他们还没有学懂这个生理解剖到底是怎么一回事
所以呢，一定要看我们的图，不是看他们的图片。而且呢，就是给这个图片你怎么去走它，又是一个技术性的问题。我在这里教那些学生怎么去走这个穴位，教到我很辛苦的所以呢，不是就说我看这个图，因为这个迷角神经由第二一路去了这个尾椎的，到底是哪里出问题呢？这个才是一个最根本的问题，不是我刺激了那个神经，但是这个神经是哪里有一个 blockage， 不是这个神经出问题，是有一个 blockage， 有一个左界点压住了那个神经，所以呢，我要将那个压住的地方打通它。不论你用什么方式，你可以用针灸推拿，什么的求神拜佛，什么都可以。就是说我知道在哪里出问题了，那么将这个打通它，那么这个迷角神经才可以恢复它的正常功能的。谢谢。好，还有一个提出问题。我可以问问题吗？老师好，这样听到吗？可以听到。好，大家好哈。那我的问题是，有关于那个观察者就是要怎么样做一个成功的观察者，才能够产生这个效用？因为刚刚的老师有讲说，那个电流进入到细胞里面变成生物电，它才是真正有那个功效存在。那像我本身练气功的话，我是可以直接把外界的能量经过转化，然后储存在我们的肉体里面，储存到自己的身体的能量系统里面。那刚刚讲的这个观察者效应，就是我们怎样做一个成功的观察者，可以把这个压电电流储存到身体里面去。好，气功呢就是一个大问题的了，因为所有的历代的气功师，他没有这个观察者效应，他就不敢做的了，是吗？他们气功师还是用劳宫去发气的，这个劳宫发这个气，那么呢，假如你有这个概念，那么一切就容易了。你知道要看那个 Dr. Quantum， 中文就是那个量子博士呢，是一个卡通动画片的，只是5分钟。那么一个镜头都可以做观察者了，那么我是人，为什么不可以？但是另外一个问题还没有办法解决的，为什么这个镜头会有这个观察者效应，现在还是一个谜。这个观察效应是不是放镜头那个人？但是我们的理论就是说，我们有一个集体潜意识，就是意念基本上呢，人体有3个意念，这是外面还有一个集体潜意识，已经存在宇宙的了。那么呢，我们有了这个概念，才可以利用我们的观察来做这个观察者效应。但是你连这个概念都没有，怎么可以做观察者？最近呢，我也看了中医有13课，最后一课13课叫什么祝由科。其实祝由科已经属于以现在的眼光来看呢，已经是量子物理学了。但是整一个历史，中国没有这个量子物理学的概念，所以呢一路在批判他们这个祝由科是骗人的是一种心理暗示的，其实不是的。其实你用量子物理学来解释这个气功和这个祝由科，就很容易理解的了，并不困难的。但是有人做这个工作吗？没有。所以呢，我们这个集体潜意识，就是说我们站出来，我们是观察者，我们来给你治病，我们成功了。
我有回答你的问题吗？了解，谢谢。好，还有玛雅先问的。玛雅。不好意思，因为我才刚加入没多久，那我拿到这个，不知道我上次有没有听错，就是说这个像水晶一样东西，那它是可以抓光子，它跟光子有关系吗？它是可以从空气里面抓光子传给我们，还是它是怎么作用的？可以请谭老师。它因为这个呢是多面的零件，很多棱角的。这个呢，我们有3零件，有多角的零件。零件的目标是什么啊？就是收集这个光子的。那么呢，不同的角度、不同的层面，它就吸收不同的光子的。所以呢，我们小时候玩的那个3零件就是这个道理。那么收集的这个光子，宇宙的光子，有的看到，有的看不到。那么我们为什么知道外星的很多很遥远的星球的有什么物质？因为每一种物质啊，它产生的光子不一样的，就是通过这个光子的分析，叫光分析来分析有什么的。但是我们这里什么宇宙的能量，你说什么线，它有不同的角度，它就吸收进去了，就哪里这就产生一个光子效应。但是有了这个光子，我们前面呢还有2个箭头的，这2个箭头呢，就是你要看呢，就是那个量子物理学双缝实验，就是这个箭头的作用。箭头的作用可以将这个光子跟你细胞的光子交缠在一起的，所以呢，它是有作用的，不是为了好看糊里糊涂的放几个进去，不会。所以呢，我们也做了很多实验，关于这个光子实验的，了解，谢谢。还有窦宝仁，你今天写的太多了，不记马上就会忘记。老师，那个台湾有一些在确定胃癌，他们会去检查说有没有幽门杆菌，甚至是说看全家罹患胃癌的几率很高，可能大部分全家都有幽门杆菌。那不知道这个幽门杆菌这些细菌病毒在您的系统里面，它跟正负电子有关吗？还是其他的？有这个凡是细菌的东西呢，都是一个免疫功能的问题了。那么为什么它在胃哪里有一个功能性的问题？就是说，一般呢，它这个胃癌的，一般呢，它是在第7、第6胸椎左侧出问题了。因为哪里出了问题啊，它的生物电有了问题，哪里的功能就出现问题了，慢慢呢，它就形成了这个炎症。那么炎症它哪里一路的问题延长下去，没有很好的处理，那么就是说这个细胞缺乏了某一样的功能的了，就产生这个癌症。而且我们治理这个胃癌、食道癌，我们有非常高的治愈率的，而且很多呢就是马上见效的，马上吃东西多了。为什么啊？因为消化道的活动是非常强大的，这个活力，而且它还可以受到这个硫酸的，它产生的是硫酸的那个在胃里的分泌液。我那个时候20年前去北京，就是治好一个胃癌和食道癌的成功了。我们现在还有一个胃癌，食道癌的，我们的书上也写，它是马上好的，好的快到你不敢相信，这个是我们的经验。但是很多人呢，食道癌、胃癌好了，医生要他完全康复了，医生说你马上要手术切除，我们也没办法啊。基本上每一个人都像这个
整一个胃切除了，原来装药管子，很可惜。所以刚才说的幽门杆菌，其实它主要的是免疫系统。你要是一个用免疫系统，也不是用食物或者其他方式，用免疫系统来治疗它。也是第6、第7、第8，大概这3个都是在左侧，但是同时也要检查脖子的迷走神经，看看怎么样。而且它的疗效马上见到有一定的疗效的。好了，差不多了，还有一个问题吗？王教授，你有问题吗？我目前没有问题，谢谢。那么那个邱医生爸爸怎么样？现在他也翘这个铜条的了。他现在那个邱友仁说，他现在变得很有力气。他是95岁的老人痴呆症。能量增加很多。我看他，我刚晚餐的时候看他在那边做手部运动，都可以一直做运动，差很大，体力差很大，我觉得体力变好很多啊。他不睡觉啊？不睡觉最好的啦。现在有问题啊，安眠药给他停下来，现在有问题啊，他现在就是变成很躁动啊，不知道有什么方法会变成躁动，不能睡觉。躁动不能是睡觉呢，一般呢就是消化系统都是第5、6、7胸椎左侧，然后再给他敲脚，脚就是我们叫引气下神，让这个气引下去，人也睡得好，也清醒的了不困难的。好，谢谢他。今天陈医生在吗？有。陈医生怎么样？因为你是第一个拿来做实验品的了对，我现在很好，那个精神很好，那我就我叫继续来继续我的治疗，还应该我的治疗那讲话会慢慢更好。那已经没有再头痛了，有没有说会做噩梦啊？什么都没有了。那我希望有3个月把我的头痛全部OK。因为将来呢，你可以台湾呢就让你去发扬的了因为他是做医生嘛，因为也是一个突破，医学界的一个突破，不是老是在哪里卖泰冷楼的。你说我也可以做这个骨传导，特别这个骨传导对那些风湿手一翘，它真的马上好的2到5分钟之内就见到这个改变，或者完全康复的。我帮我妈妈敲手敲脚，一天大概敲20分钟，一天敲第3天，她本来腰很酸很会抽痛，他有跟我说今天就比较没那么痛。睡得很好，而且他很好睡。那个你要叫休息，天天睡不着。休医生你要学的了，这个了，每天20分钟翘腿、太冲脚面还有那个，因为那个翘的那个还有酸染那个徐建山也不错的了。他那个是骨髓癌的，应该也用这个方式翘脚、翘手，他进步很大。他也是3个星期，而且停了药才做我们的疗法的，这个药没用的，我知道他们的药的他的肿瘤有小一点，他人事也变了，手也举起来了，所有的都是在改变，他这个是一个奇迹。但是所谓奇迹，以后你见官就不怪了没有奇怪，没有奇迹，是一个很正常、很平常的事情的老师，那个脑波导引带那戴在头上会流汗的话
那会带久了一直流汗，那个可不可以去清洗一下？因为能量太多了，那个新陈代谢产生了一个新陈代谢的问题。我自己戴的时候也觉得发热的整个头部，有的人发热太多的时候呢，有点不舒服，那就停一停它，或者有的人现在将这个袋子拿来做减肥的，他说我带它放在肚子那里就不想吃东西了，而且能量也一路燃烧这个脂肪的了，所以呢，我们也可以来想一想其他的方法。老师，Sonia没有，她的我是说那问题是，袋子流汗流湿了，可不可以洗？流湿的那个可不可以洗？可不可以洗？可以的，但是不要放在洗衣机里。好，谢谢。因为洗衣机一转动，所有的东西有的会烂掉，用东西擦它可以。好了，我们今天又超过这个时间了，然后又要下个星期希望大家可以提出问题来讨论，就是要意识表不是一个代表的所有的，只有唯一的种子。大家都做了潜水本来就真的有很多问题要问你要让我问不可以，那让他们训练，他们也要问问题，然后只有一个代表纯的做潜水艇就好了，那个就不用是吗？好的，我们老师还可以再问吗？不可以了，你可以继续，但是你们在这里。好，现在我们现在是